大家好，我是中药人阿飞，是河南禹州一家中医馆的药师。今天我和大家分享一下关于白木耳的功效。白木耳在我们中医上认为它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效果。那么银耳，也就是刚才我们讲的白木耳，也被称为军中之冠，有很好的强壮身体的效果，对于一些免疫力比较低下的患者效果比较好。今天我给大家说一下银耳加百合煮粥肺燥咳嗽。有一些人干咳无痰，手心脚心经常发热，伸出舌头发红，并且没有舌苔，像这类的咳嗽，我们在中医上把它称为肺阴虚咳嗽。对于这种咳嗽，我们取银耳6颗、百合10颗、大米100克，把这3者放在一块熬上粥，对于干燥咳嗽效果非常理想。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是中药人阿飞。如果大家有健康问题，可以私信和咨询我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转发一下，让更多人了解健康。下期再见。